大家好，今日好開心，我哋一同敬拜讚美神。凡有氣息嘅都要讚美耶和華，你們要讚美耶和華。各位請起立，我們同唱主禱文，獻給我們天上的父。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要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今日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。不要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，因為國度、權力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彼此相愛，神愛世人，神愛世人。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。不要怕，只要信。凡事謝恩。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